果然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，并非只是年轻人的专利。72岁土豪大爷来相亲，不要求对方多有钱，只要求够年轻够漂亮。最少得50到55之间，1.6米，体重100斤到110斤，肯定是越漂亮越好嘛，肯定能合到我的标准。红娘听了大爷的择偶标准也犯了难，先不说外貌和长相，单纯这20多岁的年龄差距就会令很多女士望而却步。大爷听后则不以为然，表示自己的要求虽然有点自私，但可确保对方后半生衣食无忧。我的工资给你了，假如说你还需要什么补充社会保险或医疗保险，我都给你补充上。我留的钱有啥用啊？那我这房子也给他了，就给你个人存60万块钱，几乎就是你的工资。我想恐怕我给他留下在经济上，他后半生享用不了。好家伙，大爷果然还是你大爷，一开口就是60万外加1套房，就问你动心不动心。其实大爷之所以如此豪横，也是为了自己将来能够老有所依。用他自己的话就是头20年之前吧，我把他当为我的女儿，等可能10年以后呢，那他就把我当了老父亲。不得不说，大爷真可谓人间清醒，为了自己晚年生活有保障，还真是煞费苦心。大爷名叫付志丹，今年72岁，现在不仅每月有着4000多元的退休工资，而且还有一个5000平的大型造纸厂，经济实力可谓毋庸置疑。红娘也觉得大爷不是一般人，就尝试着询问大爷有多少存款。大爷听后表示这个无可奉告，有一定积蓄，我的资产准确数目肯定我不能和大家说，因为这是个公共场合。如果我可以财富自由，我居住可以自由啊，我旅行可以自由，我购物可以自由。既然大爷这么说，红娘也不好再多说什么，于是按照大爷的择偶要求，红娘找到了55岁的石大姐。石大姐不仅温柔贤惠，而且多才多艺，既写得一手好字，又对萨克斯情有独钟。唯一的遗憾就是在她很小的时候，父亲就因病离她而去。缺少父爱的石大姐现在就想找一个年龄大点的老伴，弥补自己缺失的父爱。红娘也觉得两人特别合适，于是很快安排了两人见面。不出意外，石大姐对大爷的印象很不错，挺好，挺好啊，这个小老手，真不像72啊。听到石大姐这样说，红娘更是充满了信心，于是就询问大爷对大姐的看法。给我整体感官就好像外观形象不是那么十分理想，外观不大好。没想到大爷却不是很满意，大爷觉得大姐身高有点低，并且身材有点胖，不符合自己的审美标准。于是简单聊了2句后，便很委婉地拒绝了石大姐。既然大爷对颜值有要求，这次红娘就安排了身材长相都相当哇塞的刘大姐。刘大姐虽然已经54岁，但平时很注重保养，肤白貌美，可以说风采不减当年。大爷看了也很是满意。就当红娘认为这次没问题的时候，偏偏问题就来了。原来大爷爱好古典音乐，没事的时候就喜欢听曲，所以大爷就希望对方跟自己有相同的爱好，于是就给大姐放了音乐让大姐欣赏。对蔡琴呢，听说过吧？蔡琴是很有名的，蔡琴像邓丽君像韩宝仪他们。看到刘大姐强颜欢笑、痛哭扭曲的表情，大爷就感觉到两人不合适，即使在一起也很难有共同语言。好像我跟他不太容易融入，他跟我思想上一点都不同。接连的相亲失败并没有让红娘气馁，这次红娘很快想到了54岁同样姓石的大姐。石大姐也是一个苦命人，4岁丧母8岁丧父，从小和哥哥一起相依为命。自幼贫苦的她在16岁便结了婚，可婚后不久老公又突发意外去世了，无奈大姐只能独自一人含辛茹苦把孩子养大。命运多舛的石大姐可谓饱尝了人间疾苦，如今也是仅靠1500元的打工收入维持生计。因此石大姐就想找一个疼自己爱自己的人。父母爱没得到，就是丈夫爱也没得到，为啥说我要找比我大10岁以上的？就寻思成熟农村的也可以，就主要是人品好，能拿我当回事似的，还能有疼有爱的。得知了石大姐的择偶标准，红娘马上安排了两人见面。大爷见大姐风韵犹存，颇有几分姿色，瞬间有了心动的感觉。觉得好像外观上都可以，看眼缘上还算是可以的。特别是石大姐一进门就认出了大哥的大影响，也让大哥觉得大姐是懂自己的那个人，于是就又给石大姐放弃了音乐。这音乐挺优雅的呢哈。大姐果然没令大哥失望，共同的爱好更加拉近了彼此的距离。这就人能达到共同意识，这就很不容易的事儿。能，我感觉比那个上广场跳舞去那样的好。但服大爷的考验还没完，又拉着石大姐讲起了自己的穿衣习惯。都得有几乎没有衬衣没有一件新的，现在我这衣服20年。那人家喜欢穿这样衣，个人有个人的爱好，没毛病。听了石大姐的话，大爷也是十分的满意。为了得到大姐的芳心，立马开始画起了大饼。我的这个工资收入完全可以给你存入一个60万块钱的存款，我这房子就这么明确。石大姐听后自然是乐开了花，但有一个顾虑，就是自己有抽烟的习惯，大爷这么讲究就怕她接受不了。没想到大爷听后一点也不介意，表示如果真的戒不了，以后尽量少抽点也是可以理解的。戒不了你也没办法，真正你要能感觉这人挺好，那你看你就得认可这事儿呗。毫无疑问，这是一次成功的相亲。
傅大爷和石大姐能够互相包容和理解，在晚年还能找到情投意合的人，实属难能可贵。让我们一起祝福他们吧。60岁风韵犹存、气质绝佳的大妈来相亲，不仅拒绝了北京拥有3套房产的本地千万富翁，更是说了出30岁女性都不敢说的话。那为什么男人其实可以找40、50的女人？那我60的女人也可以找40的，可能是瞎说了。那50的也很正常啊。我跟男人想法是一样的。那为什么有年轻非要找岁数大的呢？对不？年轻人他要珍惜我，我也珍惜他，这样都是同理。为什么男人可以找年轻的女人，那女人也是一样的？大妈这番话将年轻的红娘直接镇住了，这绝对是栏目组有史以来境界最高的女性。可红娘好奇了，这么优质的大妈，前夫怎么舍得离开呢？原来大妈19岁时就结识了前夫，对方的身世也很不错。大妈当年也是沉鱼落雁，他是个行长的儿子，也挺多人追的。因为我从小在部队长大，那我的感觉就是，哎呀，行长的儿子家庭条件呐，本人素质要挺高，就那我挺愿意的吧。这绝对是小说中的情节郎才女貌，天作之合。可婚后大妈发现并不和自己想象的一样，没有啥担当，也没有责任，就是在外面喝酒啊、朋友啊、交朋友这样，什么都是朋友，朋友的朋友也是朋友，就是每天都在喝，一般可能早晨能清醒点，中午晚上是必须喝的。大妈本想就凑合着过下去，毕竟还有女儿，公公婆婆对她也很好。但之后前夫饮酒后和大妈动了手，然后给我脑袋打坏了，去医院大夫会说：“哎呀，这么漂亮的媳妇还能这么打呀？”就是给你打坏了。当时我这脑袋好像缝了几针，我这脑袋现在又缝了几针。这件事发生后，大妈39岁时便离开了前夫，同时带着女儿搬到了吉林市生活。如今女儿已经在北京成家立业，大妈也有了想找个另一半的想法。但大妈表示自己不会将就另一半，各方面说得过去才能谈下去。很快，一位来自北京大爷闻讯赶来，这大爷身价千万，还有3套北京房子，除了年龄70以外，基本没有缺点。但大爷的老伴刚不在半年，他已经开始相亲了数十次。至于有的人这么谈，这么理解，说因为我老伴刚去世几个月，已经半年多了嘛，7个多月。这种情况下呢，说我着急找，对我呢可能是不尊重老伴，不尊重我，并不能想。我个人理解是，只要人活着，夫妻恩爱，夫妻相互的关心，相互的关爱，这是最理解的。大爷可谓是活得很通透，红娘也不墨迹，带着大爷就去找大妈。大爷一见瞬间来了精神，应该这么说吧，他身材特别咋样？特别标致，属于那种说沉鱼落雁吧，有点，但是不过这个女同志这个气质绝对是上乘。这样的女人呢，可遇而不可求，可遇而不可求。看着心目中的女神一步步朝自己走来，大爷高兴咧着嘴笑个不停。大妈见过后表示，除了老了一点，素质什么都还不错。紧接着大妈开着车带着大爷就往家走，大爷也是连连称赞对方的车技真好。一到家，大爷刚坐下就开始介绍起自己，就是咱们祖国的山山水水，我几乎都玩过。我为什么要找一个会开车的女性呢？我一定要玩的，就是完成我的心愿。自己不能开车吗？我98年的时候不肇事嘛，在北京肇事了，撞死一个老太太。哎呀天，是吗？对，从此以后我就再也不开车。大妈一听，脸色瞬间出现了变化。可大爷还不充当是酒后开车，看到女神不高兴了，大爷连忙解释：我个人拿30多万，保险公司赔多少钱我不清楚。98年大爷就能掏出来30多万，这无疑也是显露了自己雄厚的财力。可大妈越听越别扭。这是人命啊，人命关天。他说他喝了酒然后人家碰他车上了，怎么着，那是人命，挺严重的事儿，我觉得。大爷也是慌了神，看着女神冷冰冰的脸，想换个话题，却再次说错了话。总满世界去相亲，所以这次的我不相亲了，就是说什么呢？满世界干嘛相亲？满世界相亲。你看有那朋友介绍说桂林有个女同志，大爷是丝毫没看出女神的心思，自己又开始滔滔不绝地把每个相亲对象说了出来。红娘都听不下去了，赶紧打断了大爷。大哥，你这合着不光在我们节目上相亲，不专一呀，私底下朋友也有很多给你介绍的是吗？对，这一下我当时心就凉了。然后后来他又说的，我一直在相亲，有点这个是可忍孰不可忍。你爱人才2月1号才走的，然后半年6个月的时间，他说我相了很多很多的亲，我不觉得这样的好。大爷似乎还没察觉到出了问题，大妈却抛出了疑问：难道相了这么多没一个看上的？大爷却说有一个看上了，但对方的要求太过分。他的工资呢要给儿子花，说儿子没有工作，他的工资呢不能动，
大爷对此是非常不满，可大妈却好奇妈妈给儿子钱不行吗？难道你的钱给你孩子花是错的吗？大爷是越解释越乱，越解释越黑，直接让大妈的心彻底凉了。他就是还是没有当着自己的孩子，他要是自己的孩子，他能这样吗？给多少他都不嫌多。红娘也没法了，大爷的表现实在是太差了。可分别后，大爷却表示自己有话说。我早就看出来，一上楼一看呢，你比如说呢，刚开始的时候还挺好，上楼谈几句话以后呢，我让他先说，这时候我已经发现了，他就对我没有电。这种情况下呢，我就想尽快结束，那怎么办呢？就找点他不愿意听的话，刺激他，让他反感，结束我们之间的。大爷不愧是大爷，真的是大智若愚。68岁土豪大哥去相亲，一言不合就使用起了超能力，最后还不忘当着红娘面夸下大海口。要你真心过日子，你想要啥，真的我都能达到他要求。千万不要以为大哥在吹牛，大哥可是真有这实力。师傅，那是我们家家人，我西边一个，西边那粮库也在那个道上。好家伙，这辆做加油站从大哥嘴里说出来是那么的轻松又惬意。不过大哥还说了，自己经商多年攒下的产业可不止这些，名下还有2栋大楼，一栋楼用作加油站的办公室，另一栋1楼作为门面出租，2楼则是自己开的大超市。这个楼是我们家的，俺院里那楼是我们家的啊。这个开这个超市那个，这个好横的大哥名叫毕红一，今年68岁。毕大哥不仅有双保，而且每月还有5000多元的退休钱。不过在大哥看来，这点钱只不过是自己的抽烟钱罢了。别看大哥在商场里混得风生水起，早已实现了财富自由，但在感情世界里却是一个彻彻底底的失败者。特别是当提到第2段婚姻时，至今令他唏嘘不已。就我到这地步，就我金山都没用了。真的，那哪你谁管钱？中年钱都有他呢。人有时候又光要50万走的，我想给吧，要走我给你，咱俩过一场。看来经济的富足并不能弥补大哥心里的空虚。离婚后，他经常郁郁寡欢，闷闷不乐，特别是一个人的时候，更是感到无比的寂寞。弟弟和弟媳看在眼里，疼在心里。为了大哥的晚年幸福，他们决定报名参加一个相亲栏目。节目组也是很快找到了毕大哥，首先询问了他的择偶标准。大哥说自己年龄大了，再也经不起折腾了，余生只想找一个知心爱人，并恳请红娘对自己拥有的财富保密。可相对我说，这挺有说，找个真心的。大哥说，这事别跟我说，别告诉别人我有钱。不说，找个真心能跟你过日子就行了。听到大哥这样说，红娘自然不敢怠慢，很快找到了真诚善良的张大姐。张大姐今年61岁，由于年轻时爱人突发心梗不幸离世，她伤心欲绝，悲痛不已，整整花了6年时间才从失去爱人的阴影中走出去。经历了生死离别的大姐如今也想开了，只想快快乐乐地过好每一天。大姐非常注重自己的身材管理，经常健身做运动，保证完美身材。没事的时候就在家里养花种草，但是时间长了也免不了空虚和寂寞，也就想着找一个真心对自己的人安度晚年。想找个啥样的呀？心地善良，互相帮助了，还有那个互相包容了，也得要眼缘，个时候也得要大个，不能要太矮了也不行。得知张大姐的诉求，红娘认为同样情路坎坷的毕大哥与之很是相配，于是马上安排了2人见面。出人意料的是，双方对彼此的印象却不是很满意。他们让我前面走2个呢，不行，个子有点小点，矮点，好像还没有我高呢。因此后续的聊天也略显尴尬，还没说2句话，大哥就提出自己烟瘾犯了，要抽烟。大姐听后也是一脸蒙圈，显得有点不是很高兴。不喜欢抽烟的，呛的多呛的。此后聊天中，张大哥表示自己不仅抽烟，而且喜欢喝酒打麻将。大姐听后也觉得2人生活习惯差距太大，并不是很合适。抽烟喝酒打麻将啥都占了，不行。红娘对大哥的反常行为很不理解，感觉其中另有隐情，于是便询问其大哥真相。真的这个也喝酒也打麻将啊？他越说啥，那不讲不黄自己真啊！你顺着他说，寻思黄了才好吗？红娘着实被大哥的骚操作整无语了，但既然已经这样，也不好再多说什么，毕竟强扭的瓜不甜，这个道理谁都懂。就这样，这场相亲也就草草结束了。可是就当红娘他们准备离开时，大哥不放心，又拉住红娘，重申了自己的择偶要求：找个形象好一点的。对，我因为我能打得起，这说心里话。听到大哥这样说，红娘立马想到了56岁的曹大姐。曹大姐不仅年轻漂亮，而且很有生活品味，不仅穿衣打扮时尚赶潮流，家里更是被她收拾得温馨而有序。如此精致讲究的大姐，自然择偶要求也会比较高。找一个双保的呗，是吧？起码有住房的，找经济条件好一点，不好我自己我也能过，我自己过得不错。我再找个这样的事儿，你说不好我得打击他，我年年是早点住，我老也得享点福了，你说是吧？毫无疑问，这些条件毕大哥都完全符合。红娘对2人也是非常看好，于是就决定带大姐与毕大哥见上一面。不得不说，大姐还真是一个讲究人。当走到大哥楼下时，还特意买了一大杯水果。2人见面后，
大哥见大姐还买了水果，感到很过意不去，于是急忙邀请大姐落座。大姐见大哥成熟有修养，也很是满意，瞅着挺不那么滑，不那么哈子，瞅着还行的人。原本想着这回应该差不多了，但到了大哥这又卡了壳。我就是不理想，没想到。大哥认为大姐还是不够漂亮，没有给自己眼前一亮心动的感觉，但碍于人家大老远跑过来又买了那么多水果，大哥也不好意思直接拒绝，于是就决定先聊一聊再说。聊天当中，当得知大姐还有一个儿子时，大哥就感觉更加的不能接受。不理想，因为他有个男孩。我最喜欢大哥，50、60岁的没结过婚，或者结过婚没有孩子，为啥后顾之忧的？这是我最大心愿。如果没有这种情况，反正自己自不量力吧。我就说一个，有没有好一点的？赶紧跟你说，人品好，性格比好一点的。看来这场相亲又是无果而终，红娘只能代替逼大哥婉拒了曹大姐。可就在此时，大哥突然拿出了500块钱给红娘，口口声声说是给曹大姐的水果补偿款。见过世面的曹大姐自然是万万不能接受的。两人一番推让之后，大姐还是把钱又还给了逼大哥。最后两人也是握手告别，愉快地结束了相亲。其实相亲中双方都要坦诚相待，幸福更不是金钱能够买来的。大家说对吗？